带猫回家的第一天，带猫回来了。这什么？别怕，沙发弄坏了。带猫回家的第一周，哎，你在干啥去了？给猫买个东西。这买这么多？这又是啥呀？吃的呗。带猫回家的第二周，我们家大牛奶呢？哎呀，宝贝儿，哎呀，给我抱会儿吧。不给，我还没歇上够。公司宝贝儿，哎呀，大牛奶。当我又带了一只猫回家时，嗯，一个也是羊，两个也是蛋，是吧？彤啊，我跟你说多少遍，这猫吧不能养太多。你看家里弄的哪都是毛，你看看，天天给我搞活呢，这事儿太多了，我天天还得收拾他们。来看看我妈平时有多辛苦。小姑娘，快进来躲一躲。哎，您是不是抖音上那个总是涂麦粒粉的坏阿姨啊？什么坏阿姨？那只是扮演的角色，我可是个好阿姨。哎，真的是您，您可是抖音上唯一 hold 住坏粒粉的阿姨。原来您就住我隔壁啊。坐下，小姑娘。但您是演员，平时生活应该很有趣吧？大家演的都是坏人。坏角色也得有人演啊。热爱演艺事业，为了观众，所以我就。那您平时不演戏的时候都在干嘛呢？不演戏的时候啊，就听听音乐，跳国标，看看书。对阿姨，我家门口那些吓人的标语，您知道是谁贴的吗？刚搬完这也是吓死我了。嘘，据说以前你那个房子闹鬼呢。闹鬼？干脆你搬过来和阿姨一块住，饭你来做。房租减半，跟阿姨一起住会比较不方便，但我一个月工资3000，还要考研。那好吧。阿姨，今天我公司年货，我就不回来吃饭了。你就穿成这样出去啊？女孩子就是要讲究精致。是心动啊，糟糕，不过你的站姿有欠缺。一个真正的淑女，站有站相，坐有坐相，挺胸收腹抬头。小彤啊，怎么上不了网啊？哎呦，看看阿姨，把这个热气手起一下就好了。小彤啊，导演说我的片酬打到什么榜上？阿姨，这个你得先下载个软件。小彤，我朋友给我送一个投影仪，你给我看看怎么弄啊？这就可以了呀。小彤，手机怎么交话费呀？小彤，在网上怎么买菜呀？小桶，快送我去医院。